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7月初2，箴言14章11、14節安尼講：歹人的厝會倒壞，正直人的布棚會興旺。歹人一定受報應，好人一定得報賞。三甲來祈禱，要予歹人受報應，好人得報賞的天父，願感謝你。主啊，你是阮的石盤，阮的避難所，阮的盾牌，阮的關台，阮逐時逐刻的倚靠甲幫贊。主啊，我要學了稱頌你的名，也要保養你的好名聲，因為你滿有慈愛、信實、公義甲憐憫。你是阮生命的倚靠，是阮永遠的盼望，也是阮一切福分的源頭。主啊，求你保守阮的心，也過保守一切。求你予阮無偏離你的真理，無行佇歹人的路。主啊，求你幫助阮，佇所行所做頂面，攏通下佇你的旨意。主啊，因為你予阮知，歹人的厝會倒壞，正直人的布棚會興旺。歹人一定受報應，好人一定得報賞。祈禱是奉主耶穌基督的聖名，阿們。耶穌聽你，賜你平安。